Name way too sexy. I'm the captain of Team Dignitas. 我是 Dignitas 的队长. And on my spare time, I like to play a lot of Dota. 我喜欢打很多的打 Dota. My name is Curtis Ling. I play under the handle AUI_2000, and I play the one role, which is the hard carry. And I like to hit creeps. I'm good at carry. PvE. I think I'm a hardworking person in terms of playing Dota, 特别是打 Dota 的方面. And while I like to have fun, I think that professionalism is very important in Dota. 我觉得当职业是非常重要的, 作为一个 Dota 玩家。 By far, our boot camp was not the best. 我们在加拿大训练。 Unfortunately, our boot camp had a lot of internet issues, actually. The first 2 weeks of boot camp, we just kind of sat there. It was too laggy to play. 非常卡。 Hello, I'm Yannis Fogg Lucas from Team Dignitas, and this is our house in Vancouver, Canada. We'll be camping for the international This is our boot camp area where all the magic happens. Get all our practicing done and everything. This is where our Rsnake sits right over here, our mid-solo. 大家看到, 他是我们在 mid-solo. This is our right here, Fogged. 这是吗? We have some other friends on the computers right now. This is Curtis, AUI's area right here. 这是AUI. Sahil Universe's area, this is not Sahil. And then we have in the corner our captain, captain. Area. Over here is where we've been, making some masterful cooking. All of us. It's pretty clean. Good team effort. 大家的队伍的, here we are in me and Universe's room. We share a very nice bed right here. This is Universe's side. This is all the belongings and whatnot. I have mine scattered over there as well. My dirty laundry all over the place. 还有我的脏衣服们. We have Snaking's room, which is a absolute disaster right now, it appears to be. This is Snake in the room. This is where he sleeps. This is his sleeping room. This is where Captain Way Too Sexy sleeps. This is the master bedroom. We give him much comfort as he needs, so he can have his own time, because I know he has a lot of stress on him. We only really got in 1 week of practice. It could have been a lot better, but at the same time, you know, like I still feel more confident with the underdogs. Everyone thinks we're going to get 16, so I'm ready to prove them wrong. Everyone at this level can take a win off of anyone. No teams to be underestimated at this year. Everyone would say it would be a dream come true for a Dota player. It's not just money, it's the prestige. 都不光只是比赛。 Ningxia, China, Rattlesnake. We have no manager, you guys know. They come to Seattle, only five teammates. 我们的生活就是等于说是两点一线，就是训练，生活。小罗是一个想法非常多变的人，不光是对手，队友可能跟不上，都跟不上他的思路。 因为他是一个经常有奇思妙想的人，他喜欢把奇思妙想带进比赛里面，然后我们，在他的奇思妙想上稍微改变一下东西，然后融入到我们战术里面。只要发挥好自己的实力，就是不存在所谓的需要特殊的战术去照顾对手。Such a big Dota 2 party. It's very difficult for a new team, but old team, I think old team will be more easy than new team. We will try our best. Okay, so there we have it. There are two introductions for Dignitas. 我们刚刚看到了 Dignitas 和 Rattlesnake 的介绍。 他们之前想要在一起训练，结果有一半时间是由于网络时间都没有。如果他们赢了这个比赛的话，他们应该会拿到更好的租房条件和他们的。 好的。
我们现在也可以听到现场的这个主场的呼声啊，还是非常的强劲。不过去年呢，也是大量的美国队伍在这样的呼声当中呢，灰溜溜的离场。希望今年呢，他们这个传统能够继承下去。然后非常有意思的是，美国队离场之后，纳米就是被他们被进了主场了。哎，这其实跟去年的特殊环境有关系嘛？因为去年是全都是中国队了，八强七个亚洲队，这导致他们其实支持度就会集中起来。对，如果今年还有 A 队分担压力的话，还好一点，问题不大。好，我们现在看半决，这边应该是这个天辉方是 Dignitas， 夜宴方是 Rsnake。我和大家来说顺序吧，就是 Dignitas 先拿了小精灵，然后这边 Rsnake 应该是破坏了他们的体系，拿了蚂蚁加上一个混沌骑士，混沌骑士没错，破坏精灵加 CK 一个体系。办的是黑鸟加这个炼金术士。这边是办掉了蝙蝠和小狗，那么是在第一阶段就拿到了伐木机。最近这个英雄还是一个偏主力的打法，非常的火爆。对，然后基本上这英雄的话，前两手拿很少，但三四手的话基本上都会被办掉，对，或者就被办了。好，所以说看第二阶段这边，罗老他们是办掉了陈和大树。嗯，这是一个就是比较肉比较奶，而且推进能力比较强的两个角色。对，丁尼塔斯这边是办掉了死灵飞龙和冰魂。之前我记得好像说拿冰魂打对手还真是颇有效果，尤其是在这种喜欢跑来跑去全屏乱飞的角色。啊，这个的话是第四个拿光法，梦幻的话是一个偏防守反击，感觉跟这个阵型不是特别搭啊。这个阵容整体来看，并不是就是很和谐的一个搭配。感觉光法搭哪个三人路都还是挺强的。他主要是为了搭 CK， 应该是给 CK 充足的蓝，大蓝是吗？然后配合 CK 的 E 和 C， 然后打一套线上冲击波，打一套 combo 应该是还是可以的。并不是为了防推进，因为对面阵容前三个拿的话，没有意图要推进。Dignitas 这边是拿到了先知，然后准备是配合小精灵打一个小型的全球。啊，那个刚才在第二阶段上来一手抢，就是第三选抢的是直升飞机啊。当时我觉得这手是还可以再斟酌一下。他们就是你确定好了三合嘛？三合。那他这个阵容，我觉得你还不如打三尾合呢，对吧？这三合怎么分路也是看点啊，这分路有点，我是有点猜不透。不知道你们两位可以猜一下，问问飞机。那不行，就只能说是让蚂蚁去劣势路扛压了。蚂蚁劣势路。对啊，对，然后飞机中。可能是打一个幺二，飞机中，然后那个可能打一个幺二，速度保持 CK， 基本上 CK 杠三应该是我们排除了，应该是很少，不太厉害。好，那我们现在看到对面是已经把先知拿到手，这个英雄目前来看还是一个从我们进入 DOTA 2时代 TIE 时代开始就是一个出场率非常高，也是一个战略级的角色。好，我们现在看到介绍的话是 SAG AU， 他戴上这个眼镜就感觉气质，也是一位老选手。作为以前跟他一起并肩作战的队友，现在其实感觉相对他来说都是更加的有成效。现在是现在是 Dignitas 的最后一半，直接办了个斯温啊。是担心对方拿出这个小精灵加斯温的小体系吗？因为之前斯温这个英雄流浪剑客打得凶了来看，还真是往后面走特别的厉害。小精灵加斯温还不如小精灵加拍拍熊呢。我也觉得拍拍熊厉害，但是因为之前几个 Nitas 其实是打过这个体系的，那个杀猪剑客就是，这就是他们对号称那个受伤的选手。Dignitas 是办掉了毒狗，现在还有什么比较好的辅助在场上？拿冰女的话会有点清脆，然后火女我觉得也可以，火女还不错 ，TS 火女其实不错 ，TS 也还可以，马路，这两个配合，就是复古的嘛，就是复古的，以前搭配那种 A 都是，搭配那种 CK 都还不错的，就还要个后手，双套龙啊，小娜迦，然后小娜迦，这个阵容拿出来，我觉得。AOE 方面就靠光法为主了，对 ，AOE 方面靠光法为主，然后感觉不是特别舒服，我觉得不是特别，要不光法是不是可以考虑换一下？而且这个阵容很明显逼迫的要阿斯尼克前期要打优势，要打优势，打劣势的特别难打，对线其实就要开始打优势，对对对，他们这个分路一定要打得好，分路的话拿小娜迦有很有可能会去刚了，刚三了，有一点可能性，你拿小娜迦应该就要刚三了吧，对对对，不然你说打幺二拿个小娜迦有点奇怪。我们看这边这个妮塔的最后一手会拿谁，会不会像刚才拿的是水人啊，我还说有可能拿拍拍熊，但是这样的话这个体系其实小精灵是一个比较独立的个体吧，就是现在小精灵玩得好的还好吧，是自由人嘛，自由人搭配那种
常规的那种战，他跟谁其实都能搭的，对，说非得绑死一个。小精灵尤其是跟那种带位移技能，就是有位移技能的，你像伐木机和水人，他其实都能够连上去，然后秒晕一个人，这种效果都很好。所以说一伐木机分三档，最后一档是不会玩的。哦，说错了，精灵分三档，最后一档是不会玩的。第二档的话就是会只会搭配那种精灵什么 CK 拍拍拍拍什么的之类的等等英雄，然后第三档就是什么阵容他都能玩，很自由，对，非常自由。自由人其实是最高档的。好，我们先来关注一下Rsnake这边的分路啊。哦，这个Dignitas很懂啊，上来抢先打 Good Luck。USA， 然后要操纵现场的观众气氛，其实这也是这场比赛打多了之后，然后观众就像起了哄一样。看一看，在这个情况之下，Rsnake的这帮队员们能否顶住压力，打出一场漂亮的比赛。那我们只能喊 China， China， China。你这样只能喊给咱们的观众听，对吗？我们要想想办法组织一下，喊给他们的队员听。干脆我们上之前也说了，你如果抢先手失败的，你干脆不理他，对吧？随他去聊。现场的话，相信大家也要给这个Rsnake加油。我们现在看看简单的分人情况吧。卡布的小娜迦应该是一个四号位，然后是ICY 的蚂蚁，最近他蚂蚁用的还是蛮精髓的。这边混沌不是无双的混沌骑士。NEO 的光法。光法。ICY 蚂蚁，罗导的就是那个直升飞机了。直升飞机 ，ICY 蚂蚁玩比较好。我觉得这段时间他打得非常好。对，蚂蚁玩的还是非常不错的。进退有据，对的。不像有的时候，其实有的时候连叉 boss 哥都玩脱了。果然是刚三了，因为看到对面有精灵，不想放空精灵的路。对，然后但是这个三人路这个组合有点免，就是不是没有想象那么好，要打出那种无缝的 combo 连接，而且。好，我们先看一下这边的小贴士啊。混沌骑士和小精灵搭档的这个胜率呢有60%，出现在相反阵营的时候呢，混沌骑士的胜率是37%，也就是说小精灵在对面的胜率会高很多。对。看看今天罗导能不能占据这个小概率事件。好，中路的话是蚂蚁打伐木机，应该比较好打，应该也不会占优，但也不会占优。伐木机现在伐木机有点压不住，对，被动改得太厉害了，蚂蚁点他们不是很疼的。你看上路的话是飞机单打先知，这样的话应该飞机是毫无压力，而且是应该是能把先知压一下。对，我记得之前大家比较津津乐道的就是周深的直升飞机压了对面巫妖的一个等级，让大家非常吃惊。就是直升飞机单打单还是蛮厉害的，是的，是的，很多英雄都打得没办法，有点怕。对，这边他那个 R 伤害太高了，那个没反掉，他应该还没开始反吗？没有，好像是没有想反应，没有睁眼吗？好像没有睁眼，那不是现在的主流节奏啊。好像不是，就细节方面做的不是很深。这个组合我觉得不拉也不科学。对，不过我觉得这个 Dignitas 还是对小精灵就是理解挺不错的，他们是特意让这个拉比克去拉野，然后这边先保证小精灵的等级发育。但是好像他们现在等级不太敢碰啊，而且是。碰不到阵容当中收野的好像就伐木机收野，对，他其实还收野还要等级稍微高一点。好，这样的话等于是Rsnake这边开了个好头，非常好，这个分路应该说还打得比较成功。 对的，非常好，主要是对面细节做得不好，没拉起野来。这不太应该，这个妮塔的应该还算他们是没有人带真眼出门吗？没有人带，没有带我们这个挺奇怪的，这个好奇怪啊，不太健康啊，我觉得这个行动不太健康。我们看中路的话，果然伐木机是压不住。然后上路我们看罗导双肥吧，中路双肥可以接受。对，罗导还也是没怎么压，差不多两分都半斤八两。关键上路很大优势。罗导一般来说在对线期并不算是一个特别以卓越的个人压制著称。对，他是一个打得非常灵活、很有聪明的一个很有聪明打法的套路。我想碰个恢复，nice。上天都站在 ICY 这边。是的，我们今天刚刚在开始前就说了运气这个问题，对吧？你时不时能碰个恢复符，这也是对线的一个很大的运气。关键是在你最需要的时候来恢复。蓝空了，对吧？上来这一下，不好玩了。关键是升了两级被动，实在是点不动。点不动，恢复能力太强，就无限运。小黑龙。肉山宝宝，这是肉山宝宝吗？肉山宝宝，对的。这样的话，蚂蚁后面消耗能力可能不一定能够打得过伐木机啊。有点厉害。伐木机有点厉害。他现在因为在中路也不是很着急加这个 T。我这转一下好烦。哦，这是谁在这边小走动啊？我们看一看下路野区的这个。野区的就小娜迦过来。你来下，好像有机会。他状态还可以啊。对，可以启动了，我觉得 ICY。而且位置非常好。好了，有 T， 有机会。非常有机会，
蚂蚁还在大一波输出，再吸一个，他没有钩子，他没有钩子，再吸一个，有机会，啊，有了一血 ，nice， 漂亮。我觉得刚才应该小娜迦主动在塔的边缘位置稍微扛一下，他是一个很能扛塔的英雄，让蚂蚁打得更自如一点。当然，我们的结果还是很顺利的，对，基本上就差最后一下了。嗯，而且他看着他没有平了，嗯，这一点小细节扣得蛮准的。下路的话，水人好像没有被怎么压得特别厉害啊，他现在不到十二刀，还算很不错了。因为他们是两个人的话，等于兵线是无论如何会过来的。主要光法小娜迦这几个人控兵线不算特别有利。嗯，他们可能也是看准这一点，所以干脆也没有去这个反野，然后。但是不反野，我觉得不太对啊。三人路优势路，你这不反野，你是路，关键你是弱势组合，你是强势组合，你是强势组合，你不反野就算了，你不是组合。而且你这个组合特别吃等级，就这三个人其实都很吃等级。是，不过还好，现在中路开了个好头，拿了个一血。关键是刚才防木机连 T 都没升，这防木机一级 T 有点错大了，有点错大了。升一级 T 的话还有一次机会活下来，但是他没升 T 肯定是必死无疑，只要被人游。好了，小辣椒又要来了，但是这边的拉比克应该是发现了，看到了。对。哎，加速服，加速服其实打防木机也没什么大用，因为他升了三级的死亡旋风。好，我刚刚也有看有同学说，这个现在每天通宵去看这个 TI3 的比赛，有一种看世界杯的感觉。哎，差不多就是我们就是电子竞技或者 DOTA 界的一个世界杯嘛。是的。哎，我也看到每年的这个水平啊，也是在不断的进步。今年我们现场这个大屏幕啊，是相当的高端。我觉得明年，可能会说可能会放更大的场地，因为今年的场地第一天就做了。直接交大了，这边是有想法吗？先知有机会，漂亮！这个细节判断的很准啊，其实是预判了一个先知的走位，甩手一个大，先知都没有反应过来。好，这样的话，两路都开了一个好头，中路拿 FB， 上路单杀，下路是小鸭，我只能说这盘Rsnake稳住。是的，目前局势很乐观。对。主要是我觉得水人这一手拿的可能有待商量。这个英雄我目前来看觉得他本身是存在一定缺陷的，成型偏慢，然后前中期打架其实不是很厉害。你相比现在常见的几个大哥，他其实不算特别厉害。是的，这个水人这个英雄的话，这个版本主要是他 W 被改路过之后，飞行过程当中不能被 A 了，就是输出实际上是少了很多。现在是直升飞机，是一个很轻松的压制到对方塔前，然后中路呢应该也是稳定在发育，我估计这个等级的伐木机应该不太好压制他了。嗯，好了，黑夜了，小娜迦现在霸占边的野区，估计还要再去中路再来一波。可以让他补一波等级啊，我觉得让小娜迦补一波等级。现在没去地方，没地方补 ，SQL 现在不能动，要做线霸。你说这个伐木机有没有必要稍微升一级 T？ 他至少其实是要的。对他之前中路死了，其实也是因为跟这个有关系。但是你只能说他前四级一三对点其实没有问题。后面可以补一级 T， 然后或者有些伐木机喜欢主 T 辅 D， 然后一级升一级被动其实也够，我觉得没那么吃紧。对中路的话，我觉得他一级被动就够了，因为他运平的嘛。他肯定是过于自信了，觉得没问题。小娜迦那个游走也蛮刁钻的。对，这波在推线，可能要上了，这波很有可能试试看，应该是有想法了，在对方塔后酝酿了很久。算了。同一时间，上路直升飞机也是压到塔前，血量怎么样？啊，防御塔的血已经不多了。哎，那这样的话，上路的优势其实是非常大的，因为他现在已经是50刀，全场领先很多啊。对，小路这把发挥也是非常稳。对你这单人路，感觉变成了这个三人路的效果。那倒不至于吧，就是先知觉得，我觉得他这个打得有点囧啊。刚才那波单死其实不太应该的。对，开局七分钟，你看残忍总和的话已经是最近这边卡布是成功的反到一个眼，我觉得还蛮关键。这个视野应该是对方刚补的。对。我看他先知吧，六级，然后罗导是八级，然后今天的话压了1600，对，罗导这个飞机有点亮，看得出中国战队的个人能力还是要比国内的实力非常多的。其实你看，Rsnake这个队伍当中啊，并不是特别以除了国土以外，并没有谁说个人能力特别突出，但是跟这些国际强队较量的时候呢，还是可圈可点。哎呦，反补到了，可惜这波，可惜了，反补了，竟然还行，不太行。罗导肯定很生气，有一点大意了，应该是有点大意了。他应该是天黑一个视野边缘，罗导没看到的，没有看到限制，根本就没看到限制。罗导说：“那我只能再杀你一次了。”哎呦，这个地方蚂蚁小心 ，ICY 最近应该还是打得比较稳啊。
我希望他能把这个风格就延续下去。问题不大了，现在。之前小组赛其实艾希尔，我觉得他很多次扛压力扛得很成功。哦，加速度，可惜没有进入胜的组，什么都是白搭。是的，就是我们开玩笑是没有进入胜的组，所有队都是 MUC， 都一样，还是不一样。你可以稍微选一下嘛，对吧？选一个胜的败者组的队嘛。其实你掉落了败者组就已经很吃力了，对，非常吃力了。对啊，现在用波平和中路现在防不起打出消耗，对消耗，一不大，感觉耗不过，完全耗不过，是，好疼啊。乐天上有同学说，这个罗导真是擅长选这种多核阵容。对，他们最近多核体系还打得蛮顺的。对，罗导也是回到了自己一个比较熟悉的 carry 位。看到罗导的一个装备大家就懂了，罗导现在发育流全绿 farm 了，要基本上是属于，其实最近来看这种直飞机不是特别多见了，最近往往都是相位鞋然后直奔 BKB 抱团推塔，但是罗导他们这个应该是三路战线，我跟你拼中后期。我觉得对阿斯尼克来说比较好的那就是下路这点站稳，对，这个 Dignitas 始终没有去把下路那个点打得很打开。是的，就是虽然说罗导他们这个三人路三人组合啊稍微有点怪，但是对面这个也确实不强，对面这三个人不厉害。对，这波的话这个眼应该是看到了加速的，应该没问题，就看下路这三个人，天辉这边这三个人等级高了之后会不会要做点事情，特别是小精灵马上快到六级了，他到六之后如果能带动一波节奏的话，对于迪格尼塔斯来说是一个比较不错的机会。但我觉得飞机反打能力还是挺强的，不是特别怕，现在可能站不太住，现在来看可能还不一定能扛住第一波。我觉得现在还对，而且非常稳。这飞机的话，现在站得很稳。然后中路蚂蚁其实说实话，他有点难受一点点。但是不怕，就是有点难受，但是不怕。对，是站稳了。下路关键下路站得稳。好，这边国土 TP 了，应该是有想法。我们看一下这波，蒋大家。哎，有了，怎么走了？哦，应该是觉得这边有人来了，还是走得很合理。强打我估计应该是个一换二，而且我想去拿符，刚才这波强打应该是个一换二，秘法鞋了，这个防木机，中单防木机那秘肯定是压不住，压不住。这两兄弟他都不想干他，都走到他脸前了，都杀他风险很大的，风险非常大，关键他反身一套combo太厉害了。而现在罗导是已经压到了这个对方的二塔之处，可能有想换路吧。不行，让蚂蚁去下路站一站了。罗导无所谓，他只要把线推过去，然后再推回去，然后再去收野区就行了。因为他这么早出了一个支配头盔，作用会很大。这其实是早年 Luna 的那个打法，就是先推兵线，然后去打野。对，而且现在这边远古也已经开始拉了，大家都懂的。直升飞机的标准套路。看来先知这边应该是要跟对方拼发育了，他已经是一个速点击手的状态。但是他们这种完全不管三个大哥共同发育的节奏，有点不太对啊！我好，来回来雪人，想试试看吗？不太好，我觉得不太好打，进塔了。现在还是奥斯尼克不用打得太急，因为三路都站稳了就不急了。我觉得迪格尼塔的是不是稳得有点奇怪？他们好像是没有考虑把这种节奏试图破坏一下，就是不是很正确。但是我看看吧，往后看吧，只能说。现在的话，这波蚂蚁有想法，应该是做出一波指挥，想集合压一波下路。这波下路的话，这个 Dignitas 看从他们这个行军路线来看，应该是放弃了。放了。那这样的话 ，Dignitas 在十一分钟的时候就要丢两座塔了。而且我觉得阿斯那个不用追啊，你就破塔呗。破塔，他们没有追，没有追。他放你就破嘛，挺好。如果再收一塔，但是装备又再运过来，应该是一点小剑。哦，这个信使有点漂亮。是的，这线花哨。果然有特效。女孩子看东西和我们看的东西不一样，很正常。好，现在来看经济方面，目前是直升飞机排第一，然后蚂蚁领先。伐木机勉强和这个混沌骑士是持平的。感觉他们除了中路之外，另外两路都不太好。他们这个情况，我觉得。迪克尼塔斯应该不太能接受这个局面。主要我是觉得他们没有想，首先没有想到阿斯内克要刚三，这是虚晃一招吗？假动作。他们没想到阿斯内克刚三，所以说出门连睁眼什么动作低级都没带，这是很大的一个问题。然后其次的话是他们被人告之后，他们做出来的应对非常差，所以说这他们就他们没有做应对啊。
他们没有投鹰队。对，那就是离我说的他们离和强队距离很远，因为强队之后开局的部署是 一环，然后开局部署完之后应变，如果部署和自己的有差别，他们会应变。是的，但这队后来我没看到应变。哎，我觉得这就可以看到我们第一场 BO3 的时候，这个 Navi 的陈被对方赏金三赔之后，就马上调整了策略，做了应对，变成他和拉比克抱团去打双游了，他单队就不混野了。其实他们只能打双游，是吧？但是打出效果来了，这就是他们一个灵活的调整。对，反观他们这边没有调整，而且他们这两个酱油其实已经蛮废了，我觉得。做事情也其实也挺难做的。你说他们两个酱油双游去游谁呢？有蚂蚁不太好游，不好游，游那个飞机也不好游，太远，对，太远了关键。所以说这也是他们阵容拿的有问题，一旦被别人刚了之后，刚不过就会形成很尴尬的一个局面。在中国队的话，他们的风格就是别人拿精灵很喜欢去刚，因为不喜欢放精灵这种英雄放空，这样的话导致他们中期压力会很大。是的，小精灵，你知道他前期发育的不是？哎，这个直接秒，很犀利。但是，好的，混沌骑士反杀一个，刚才直接拉这个，是不是有机会啊？拉这个加速哥嘛，算了吧。好吧，杀一个精灵，杀一个那种拉比克，其实都一样。可以了，嗯，对，还行。这是酱油换酱油啊，酱油换酱油。你又不是杀了直升飞机，也是精灵的第一波大招，所以说不是很亏的。蛮亏的，蛮。我觉得其实精灵这边亏了。对。这波的话扛住那波，然后等于是给了国旅他们能阿斯林给他们提醒，这精灵六了，小心点站位，不要在线，不要太深入一个人。哎呦没搭到，有点尴尬了，有点囧了，可以杀三秒晕，看一下小娜家过来给个支援，网一下，我发一个波，漂亮。哎，我这颗魔棒太刚了，这颗魔棒太肉了，拉回来继续杀蚂蚁，在有机会 A 来，哎呦差一点点，太高了，不行，自己有危险了。对，哎，这就是为什么前面阿斯奈克这边好几次并不是很想动手，就这个英雄太难杀了，而且这个英雄加点的话就来青年万岁。我觉得打这个对打这个阵容就不用太管他，然后直接就把连着他的小精灵先秒了，只能说刚才他那个位置杀他其实是没错的，但是伤害有点不足，而且他们这阵容比较吃物理输出，前期在罗岛没来，很吃物理。CK 也是平 A， 基本上蚂蚁也是平 A， 所以说伐木机对他们阵容其实克制很大。哦，所以伐木机升了那么多的被动。是的，对，而且罗岛他们这边现在应该二十个这边要把节奏缓一缓，等罗岛 PKB 能够参战了。毕竟他现在出了个适配之后，这参战的时间其实有点晚，所以缓一缓。而且 CK 这种英雄也要打这种物理输出。其实他们刚才应该属于反打，但是就打出去了，属于反打打出去了，对，然后被反杀了。像他们这个对他最大威胁就是那个伐木机，对他们这种。回头也只能看这个魂盾骑士能不能把装备撑起来，血量叠高之后，利用自己大招分身来秒他，不然还真是不好杀。而且刚那波之后，那个伐木机飞镖动作已经很不细腻了，每次都没丢到人，两次都没丢到人。刚才光法走位躲开了，这其实挺难堪的，我只能说。对。其实他实际上输出他没打上多少，反而是这边二十一个就是追杀的时候被他反了。对，这个英雄无脑强，就是无脑输出强。哎呦，偷了个啥？大家还要，只有这个技能不错，还大招，大招很难偷。大招相对还可以吧？就是偷大家还要大吗？还是看情况的，因为大家喊的少，技能也多嘛。就三个都。哦，这边。现在先知的发育还算不错，他目前是唯一一个能勉强咬着直升飞机的经济，就水人现在这个点我还没有看出来他的一个主要功效。还在刷嘛，就前期太崩了，然后没办法，崩了崩盘的水人你就不要指望他前期再去打架了。你说你水人拿出来之后311刚不过人家，这其实挺囧的。对，说实话是挺囧的。水人刚上也挺厉害，这边水人的话应该是要做林肯了。做一个林肯的路线，其实这个路线的话，这个版本来说挺中庸的啊，2000个，对，这个中不像蚂蚁这种很中庸的一个路线，对雪鹰来说就是有输出爆发，但是都不高。我们论坛上有同学说，这个感觉外国队不太习惯中国队的套路，直接不知道怎么打了。是有一点嘛，也跟他们自己准备不充分有关系。我觉得，而且应变不灵活。小组赛应该说中国队该漏的东西都漏了，而且这个打法并不算是什么特别非主流的打法呀。对，我觉得是蛮常规的一个打法，只能说应变起来是比较的巧妙。就是细节处理的不好，就
这些的话就注定了他们和顶尖入场队有一差距，一直有差距。顶尖入场队细节助理都很好，不会说前期助理细节很差的。现在主要是那加跟光法这两个酱油啊，在中期这个阶段输出，我觉得是怎么说，人家打一个问号，不能说不足。你让他们两个人一套技能伤害打出来了，其实蛮凶的。有，但是他们的主输出主要靠物理法伐木机，这个时间段是撼动不了伐木机的，因为他们的主输出还是已经镇魂石了。这样的话，他血迹值会非常早啊。开物理波，很危险，应该不好救了。我们看一下，直接秒了，输出太高了。大招，不打了吧？我觉得不打了，打不了吧？他们现在就是这样抓人了，因为看到即便是最肉的一个混沌骑士，假腿仙度骨都被他几乎是秒杀了。瞬秒，对。现在这个时间段，我只能说迎来了Rsnake的一个阵容的劣势期，因为他们阵容抓人能力不强，对面有精灵加伐木机，关键是伐木机对他们控制限制是非常的大。现在这个时间段，所以说他们很被动，现在打的强力冲脸。还好在的话 ，ICY 蚂蚁是线上站的非常的稳。啊，直升飞机 BKB 了，落到了，对。但是其实BKB也不伐木机不是很怕 BKB， 他还是 BKB 也不好打，还是冲上来跟你拼。关键看 CK 能活几秒的在战场当中，他的生存对奥斯那个至关重要，因为他不能吃第一波伤害，控制就靠他的一个 CE 是控制的。哇，那大家的海妖的网其实来说不算很稳定的控制，只要因为别人可以反击嘛。是个小限制，对，小限制，而且有很多技能其实是可以摆脱他这个网的纠缠的。追杀时候很靠谱，就追杀靠谱，但是打正面一般。现在中路这三个人其实都很危险的，基本上谁站位靠前一点，这一局搞不好会变成一个无解肥的伐木机来秀中国队了。中国那飞机也无解肥，问题不大。就看一看吧，因为我觉得飞机并不算是一个单体核心输出特别恐怖的，你得往后面拖到四个大件左右。两边开始要比谁的控制打得更好了，这边 CK 很关键，有想法。哦，直接飞了，直接飞了，晕了一下，三秒，但是来不了，太高，输出太高了 ，CK 要死。哇，队友也来不了啊，肯定是死了。已经是迎来了一个阵容的劣势期，对方的一波一波的小高潮打出效果了。前期 Rsnake 已经做得很好，但中期没办法，阵容所致，关键是刚才杀那波伐木机杀得有点伤，导致的阵容劣势期一下就暴露出来，而且对面这时候的话抓着你打，你是很难受很难受的。他到这边继续刷，要不就很有把握，就是塔下我用伐木机跟你硬刚，是不怕你来反打的。哎呦，这个声音很尖锐啊，这也是目前这个英雄让我们感觉到他的一个锋利之处。嗯，电锯英雄。哎，他应该是已经血晶石了，我看钱应该是已经血晶石了，血晶了，已经有了，差一点就差个百来块钱，而且这个塔一破，好的，一座防御塔被他这个阶段的这个被先知单破了吗？哦，被他偷了一个二塔呀。对，现在这个时间的话，阿斯克要扛过去啊，已经是 连破三座防御塔，非常的被动。我们看一下两边的一个经济差距吧。这个曲线图很明显了，从之前一度领先了将近4000，被一路打回到反超1000多。对，被这个类似的经验的话，应该是两边持平差不多，半斤八两。那这个优势圈应该还会维持一段不短的时间。对的，对的，这现在这时间还是很薄弱，飞机不在乌，飞机只要没有乌解飞之前，混沌其实露不起来，都难打。而且混沌其实最好要套把 PTP 出来，不然面对精灵加上这一套的伐木机有点难受。而且现在这个阶段的伐木机输出比飞机高太多了，太多了，太多了。这个阶段能比他输出高的其实不多了，而且他又肉，关键是他输的水晶又肉。是的，他现在的话应该会是一个相当无敌的状态。对，他下一个装备我觉得都可以直接考虑就复出飞鞋出冰甲了，当然飞鞋也是可以提高他的一个进攻和 farm 的效率，应该是冰甲。而且咱们这些时间的 Dignitas 可能会抓着他们打，抓着Rsnake打，Rsnake不开雾很重，很关键看他们抓水人，这个雾一定要赢。没抓到，对面撤了嘛，而且他们这阵容抓水人很难抓，水人对他们，哎，精灵，哎呀，发现了，还撒了个粉。这个是直接跑了，直接跑了，应该是追不了，追不了，追不上了。大招应该也在 CD， 现在有大招了。但是你不能这样放啊，不能这样放，这样放人都过来了，精灵已经发现目标了，不要再追了。这边强打很危险，哎，好像是可以拉到。强打非常的危险，哎，小精灵秒了，可以可以可以。他们选择放吗？伐木机这边过来直接强打，我觉得他们是有机会的呀。打不了，先知已经飞走了。先知直接缩了，就他们就这个问题的话，就是暴露在一个战队的气势问题。嗯，是别人找你来，我觉得迪格尼塔斯这个时候就绝对是正面接团了。就是别人找你接 all in， 你接不接？他们没接，他们就走了，就放弃一个心灵，觉得问题不大。如果这个人是大哥，是水人什么的，他们就硬头皮要接。这样打，这边应该是打中山被发现了，发现了。
因为罗导他们这个队打肉山一直是非常的极限，哦，有机会拿掉了。好的好的好的，这边光法有点危险啊，光法这走位有点秒了，直接被秒了。哦，这太大留人吗？不打了吧，杀这个哥们有点不好杀吧。这一波我觉得强打很危险，不好杀不好杀。精灵又来了，他不会反大，果然反大了，反冲是带刀，漂亮这波。TP 走人了，选择逃了。对，拉米特这边。哦，先知在那边上高地，你看看上路高地上，先知这边已经打掉了高地塔一多半的血量。想到家的大招还是被偷到了呀。对。来，放完大之后应该放个底，或者放个底就行了，或者放个分身。对啊，你放个底就行了。刚才应该是先知觉得没必要来，他在上路拆高地。哎，想有危险啊！哎，拉过来有机会吗？有机会。看，盯住三秒。哎，他这个勾的位置不是很好。不行，太肉了，卡住了，卡住了，卡住了。Nice， 这个小蚂蚁的走位，我觉得 ICY 还不错啊，这个小卡位。但是大局很不利，对面打的有点莫名其妙，有点莫名，就是感觉有优势了就开始送了。但是大局来说还是很烈啊，我觉得这个时候很烈，怎么办？先知已经是打定主意就带你上路兵线了，你稍微分散注意力去照顾我的水人，照顾我的伐木机，你上路可能就要破。哎，这边又是小精灵落单。好的，怎么会在这种位置抓到小精灵啊？就是、小精灵子，我觉得好诧异啊！国外有人对吗？对吧？这个Dignitas开始发挥自己的本色，开心就好。但是现在局势虽然杀了几个人啊，有所好转。差不多说开心就好，开心就好是吧？是，大家要打得开心。我觉得现在要开心就是先知来送两波就开心了。先知好像送不了。先知玩得很成熟，我觉得。Dignitas觉得自己优势太大了。啊，我说成熟可能有点在夸他，我觉得他打得有点太怂了，没必要这么怂的。主要是Rsnake这边抓人能力不行，混沌盾盘之后。抓人能力变得有点差，然后老子水人一直在浮飞，关键水人出林肯的话要配合你根本抓不了双带线。哎呦，我感觉耗他了，感觉这盘要看 ICY 了 ，ICY 了，至关重要。好，水人传回去 ，ICY 现在出了个 BKB， 后面再补暗面，应该是一个比较主流的打法。现在这先知带线好烦啊，因为对面拿 ICY 也没办法。这盘的话 ，ICY 是最好肥的一个点。哎，我其实觉得现在主流打法是林肯加 BKB， 然后暗面金箍棒。金箍棒，而且罗导很肥，现在来水人林肯了。马上就有蝴蝶，不过现在还好，就是罗导这个点和小蚂蚁 ICY 这个点比较靠得住。关键就是他们Rsnake可以等罗导完全装备完全成型，可以想办法打一波了。是的，因为他们这个阵容没办法，对面肯定是猛带线猛带线，出了一个飞机那个先知的带线，加上那个林肯小精灵还有水人。对，再往后打的话，小精灵可以带大哥带线。他们这个三路带球，关键这个哥们带线也厉害，是伐木机他。沙兵只要一个 C 一个 D 就没了，而且说实话他带线你不是很敢去抓他，对，他如果身后蹲着人就绝对是团灭你。要不是刚才迪格尼斯送两步还真不好打，现在这局面现在还好，稳住了，稳住了，这个稳住了，这是及时雨。对，线已经推过去一路了，看然后再回去收另外一路，刚才那几波真的是非常看得都有点怕。及时雨送中。好，这边应该是等罗导蝴蝶之后可以试试反推点外塔，我觉得他们一塔不能老留着，特别是中一塔这种核心位置，想办法要把这个外塔破了。对的，这个外塔我觉得可以等罗导蝴蝶，等到蝴蝶了就来推一下。已经有了，已经有马上有了，已经有，可以买了。买了之后可以围绕罗导尝试退波，因为下路线的话已经带得很深了。飞机这个时候参战比水人这几个厉害多了，就怕被这个伐木机打乱了整个阵型，然后一波吸收伤害再加高输出，那就完了。肯定要推，现在就想办法要把这个外塔先拔了，随机再推，而且盾的话现在还有两分多钟，我觉得可以打一波。啊，是来了来了，来一波，对来了，对，酱油的话要站，尽量站的远一点。酱油特别不敢站位，必须要站到后面点。那你让飞机去卖就凭这个盾吗？对对对，必须要卖，有蝴蝶加 BKB 可以卖。他蓝量好像有点紧张啊，谁来密一下啊？万宝加个 C， 就是别人第一套技能打在飞机上面之后，然后这边就可以上了。这个CK 才能上，先知又在带线牵制了，这个好头疼啊！对，外塔又黑了，他们拿带线的没什么办法，没办法，两路带，而且是两路带。那这一波攻势应该是没机会了。这边就是一个看，那个怎么守带线，然后自己打一波了。我你如果强迫中塔，对方跟你拼了，先知是能破上路的。破了，哎，这波不要再打了，再打很亏的，两路线很差很差，要回了。哎呦，上路上路，哎，怎么还不走呢？得走啊，哎，赶紧走啊！但是他们好像要留的要驾驶吗？感觉留不了，留不了，留不了就好。但是先知已经亏了，我觉得已经亏了，已经亏了，就提前应该走的。
他们这个代线牵制已经开始把罗导他们这个步骤给拉扯住了，想不能按自己的想法来打，主要也是他们觉得没有、就是、哦，羊刀了，牵制也超肥啊，他仅仅只比直升飞机穷一千多，不到两千。因为这个时间段没办法，因为牵制没人管，是的，肯定会飞起来，而雪人也是，也马上就会飞起来。最关键的是他这个小精灵体系，现在这边是可以带线，但那边不敢抓，那边不敢带线，秒人流。他们现在输出应该是会特别的惊人，集火秒一个，没有任何悬念，而且有精灵的存在，这把 CK 飞起来应该是做梦了，应该是很难飞，除了除开打开以外，就是只有两个点有资源，蚂蚁加上一个直升飞机资源会比较好。但直升飞机我恐怕他以一己之力想扛对方这两个，甚至可以说是三个主力有点难呀、啊，很难很难。主要我是觉得，我觉得线是个大事。对，现在是大事，其次，然后关键是这两哥们有输出之后控制核弹，没有输出环境，输出环境不是很理想，而且对面这些英雄其实说实话很灵活。蚂蚁看来也是要再出林肯，也要林肯吗 ？BKB 林肯。说实话，难道他想出羊刀？羊刀可以，我其实觉得羊刀不错，羊刀非常不错。看一看是不是罗导跟他进行一个沟通？对对对，这个时候其实有把羊很关键，很关键。好，下路这个二塔又有点不太好了。对，现在都靠罗导来收线了，其他人都还不敢下来，因为除了罗导以外，其他人下来精灵一飞过来你还要死，这个就太囧了。先看一看小精灵这个时候在出梅肯，他现在已经开始把自己的这个经济和等级补回来了，相当的不错了。精灵肯定能飞起来，这样局面，这样飞圈所有这样都能飞，伐木机碰到了一个双倍伤害，这个局势往后面走，我觉得现在阿斯内克现在只能找机会跟他们拼个团呀、啊，利用直升飞机这个阶段还算强势。这边就是不跟你打团，我就三路带，肯定不打，他们思路很清晰。我们看一下两边经济差吧，现在这边他们经济差距这里是两千到三千之间，拉开经验是没拉开，就是经验是二三个领先、嗯、但是你看个人就很明显，二三四名的经济全都是对方的、嗯、目前只有罗导的这个直升飞机在领跑。好，另一边我们看到这里是有强法，哎，好像打得有点冒险啊，大招留人，这个地方应该是个机会，快快解吧，随机有大招吗？直接秒小精灵啊，哎，他回去了呀，先知可以，先知可以吧，可以秒，好的，可以。我其实是希望把小精灵秒了，这样可以留下更多的人啊，这个人不好追了，下一个就是只有下一个啊，不过杀先知肯定还是非常的划算，因为先知是他们 Dignitas 这边最肥的一个点，嗯，大家现在应该是不能买活的，这样的话他们线的压力会好受很多。好，小精灵没肯出来了，对，他这个时候的话二十一口我觉得可以做点文章了，中塔可以拔掉什么的，因为线的压力小很多，但水量还在带，太确实是太烦了，杀了一个带线之后还有另外一个带线，第二个盾是不是差不多了？第二个盾应该是要等待准备来收了，这边可以开始，我觉得可以开始布置视野，哦，已经在繁衍了，先布置视野，然后等一会儿就来收，这个打肉山的工作一定要做在前面。对，我希望阿斯尼克这边能沉住气，就对面节奏。哎，他出的是引刀啊，引刀吗？引刀吗？他可能是分析了局势，觉得硬扛已经没希望了。看一下这一波引刀，有想法，但是也有威胁，就是一把双刃剑。这种话我们就不要说了，我们去看会怎么样？觉得看对面会不会有被他这把引刀给震慑到，说不定也是个机会。哎、看到这一波已经有套路了，行，你好，四秒了，一下打出了暴击，那他已经可以连续两个暴击。好的，引刀第一波。好、啊，还有人来，过来，好，直接这个大招漂亮，先秒这一个，漂亮，雪人要带走大家海妖，但是没关系啊，你杀另一边，这边还能杀，哦，这应该是，我觉得不好追了吧，不太好杀，哎，拉回来了，三秒，哎，没勾到，没勾到，有机会，漂亮，他这个卖萌了，所以说这把引刀的话，国土是出的非常的好，第一波打出了一个惊人的效果，拉比克显然是完全没有意识到这把引刀的存在，还在很悠哉的跟这个幻象进行一个纠缠。就国土这把引刀又亮了，嗯，国土这个时候装备的判断他应该是分析的很清醒，就是我出 BKB 也扛不住了，而且我出 BKB 不能解决我现在面对的一个问题，而且他知道对面这个阵容是不跟他们更正面的，是的，那 BKB 感觉出的意义不大，所以出了把引刀，引刀反而是能够灵活应对这个复杂的局面，而且这个阵容我刚刚也说了，我就靠国土一个控制，就说白了就是只能靠他一个人抓人，哎，所以他思路也很清晰，但是如果对面那波对面直接来个爆拆把他打灭了，那又是另外一种说法了，就是其实是有点赌博的，对这个意义，但是我觉得这一波赌是很有必要的，现在就赌赢了，因为他们没有选择，至于他们来讲我觉得阿斯莱克是没有选择的，必须赌，所以说这把引刀的话应该会给先知带来很大压力，带来非常大的压力，雪人话倒还好，因为他有林肯，先知应该不敢再像之前那样肆意带线了，哦，蓄灵刀出来了，蓄灵刀这个水人开始补回来了，他经济目前是排第三，
一万三跟先知都持平了。林肯之后果然刷钱效率大增啊！哎，混沌骑士反补了一个塔。林肯之后属于就是没人管了，已经管不了。对，现在有撒旦了。直升飞机撒旦了，这个应该是个好消息。我觉得得逼波团了，找机会抓一个，然后逼团。我觉得还可以再成肉山是吧？再成尾波打个肉山，因为这边肉山有优势。是真的假的？对他们刚正面的话，大家还要有大，刚正面还是占优势的。混沌骑士，这是第三次注引刀。这个英雄注引刀其实跟龙骑注引刀的一个概念是相似的，就是打一个比较犀利的先手。哎，直升飞机蓝亮赶紧把方法补一补。只是这个英雄的话，他的那个。打钱，而且这个定位和龙骑不一样，很影响混沌骑士后期。哎，这边哎，小精灵能救吗？你看一下蚂蚁，好危险，差点挂了，差一点点。哎，这边睡得不错，我觉得可以解了吗？差不多了。打飞机没拦，哎，飞机没拦，解晚了吗？还在等在官网加蓝，但是这边扬一下飞机，哎呦，防护机不切入，完了，这波疯了呀！飞机没看出炸弹，蚂蚁被网住，黑了，这一波是有点伤啊。刚才应该提前解的，提前点利用那个导弹。没有，刚才那问题我说怎么回事？结果是他是等光芒给他加蓝，然后扔大，结果扔光芒给他加蓝，叫完他大之后，结果别人醒了，然后甚至把飞机反扬，瞬间把飞机秒掉，这个是给人的虚灵刀那套combo。而且直升飞机的导弹和光芒的波全部伤害都浪费了。哦，这边是找机会杀掉的先知，混沌骑士这里打出了一波反杀，但是自己不行了，保持掉地上。掉了，哎呀，太伤了。这样的话，这一局恐怕都很困难了。这一局有点黑了，就是这一波中路那一波飞撒旦那一波被人打成团灭，优势期啊，这是他的一个个人优势期啊。哎呀哎呀，有点卖萌了吗？对，买活的，乱了，已经乱掉了。那这样的话，我估计这一局已经不行了，我们是没有机会打第二局的呀。Rsnake刚刚其实是一个局势，骑士本来有所好转，反而在一次鲁莽的牵手当中付出了惨重的代价。其实现在小娜迦打团战已经不是特别来打一个牵手了，而且那个时候很尴尬，等飞机在等光法加蓝，然后丢大，他这个 BKB 也没开，他就是等他大开了之后启动的，然后别人醒过来之后牵手扬住他，对，把他秒掉了，他炸弹也没开 ，BKB 也没开，这一波的话他失误有点大，我觉得。也就是说你打团之前。准备太不充分了，其实可以不打这波团，我觉得没任何问题的。对，可以不打的。刚才我就看了眼，说他蓝量比较少，应该是要赶紧去找这个方法补一下。但是他们似乎没有意识到这个问题的严重性，跟小娜迦的沟通也不到位。这波的失误就严重了，太严重了。BKB 这飞机什么都没干，被秒了。这样好的装备，好的一个飞机，全场经济压制的飞机被瞬间秒杀，没有发挥任何的价值。对，不然以飞机一套输出的话，对面这些脆皮怎么输出呢？很可能是团灭节奏。对，对面这些精灵啊什么。什么先知啊，这种都往后跑，包括雪人，属性转的那么低，所以说飞机不输出，对面就直接是打出节奏了。好，现在看Rsnake这边能不能偷到盾？偷到盾，但是即便拿到这个肉山盾，也不好打，局势已经非常崩溃了。但是我们只能祈祷一下了，奇迹的发生，国际演员什么出来给你演一下什么的，冲泉水送一个团面。那这种其实是希望寄托在对方的失误之上，那没办法了，他们就局面已经打成这样。好，这个肉山还不让，可能要打。这个肉山肯定不需要让，让小娜迦先交大。这边直升飞机，哎，要走吗？不能放了，拼了！先秒小精灵，可以。哎呀，这边先倒。小精灵秒了。但是一换一，能不能再收一个？拉比克这边是已经有预兆了吗？这边又被秒掉，然后拉比克也被，双方都剩大哥。对，看下飞机这边，直升飞机现在有点囧，打不过他吧？炸弹打不过，打不过，被扬了。来了，炸弹又看不出来。我把 TP 走，哎，你们走掉。我觉得已经可以打飞机了，这一波直接推基地了。好的，那么本届国际邀请赛中呢，还没有战队在被铺路的情况下翻盘，就大家在优势局转胜势的这一波是更加处理的成熟了。那么只能说非常的遗憾啊，中间其实有大量的机会。好的，这个时候 AO 打出了 GG， 那我们再次也只能很遗憾的宣告，第一支出局的队伍已经诞生了，正是来自中国的Rsnake战队。对。好的，那我们还是首先要恭喜 Dignitas 在败者组这么一个强大压力的情况下，成功的打出了一场漂亮的比赛，获得了败者组第一场比赛的胜利，晋级下一轮。那么这样的话，第一支跑的队伍 Rsnake 已经是要离开我们 TI3 的这个舞台，很可惜。
这一场比赛当中，其实我觉得他们是有很多的机会，哪怕是在那一波团战之前，他们甚至还可以说是一个小优的阶段，尤其是混沌骑士出了引波打成功的那一波。好，回到分析台，谢谢 LD 和 Lumen。这是第一场败者组的比赛，我们看 Wisp 小精灵被放出来了。然后在比赛中期的时候，他们打了回来，然后最后抓住一波机会，整个全部翻了回来。Dignitas 这场比赛的前期有一个好处，说你 Rattlesnake 你每次想要杀掉他们几个人，他们总会让 Rattlesnake 付出代价。就比如有一次中期，他们四五个人追死一个小精灵，我觉得 Snaking 打得不错，虽然他中间好像打得有点问题，虽然说被抓了几次，但是总体打得非常好。我觉得 Rattlesnake 的问题说他们好像没有一个计划，说他们没有对先知的一个分路推线有一个准备。然后有一次中期四五个人一起抓一个 Wisp， 把他打掉以后也没有推塔，就没有形成一个杀人推塔的一个节奏，然后每次抓人都付出非常大的代价。然后在中路的一次战斗，当然是这场比赛的决定性的。然后 Rattlesnake 是娜迦的大招以后进去，然后 Snaking， 然后他们把所有技能放到了一起，然后所有人都晕了，然后结果 Rattlesnake 没有任何输出，结果直接崩掉。然后我们看看这个比赛，这是第一次 Whisper 飞上去 gank， 然后抓掉了国土的，然后看看这次中路的一次战斗，肉山，这个是蜡笔哥打得非常好的一把。卡布没有及时的用技能，导致被拉比克偷掉了大招，然后睡了以后 TP 逃走，不然的话有可能会 Rattlesnake 会延续他们的之前的优势。I think that's one of the better plays we've seen in this tournament. I haven't seen every single game, but I would point this out as a very. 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看的比赛。Top three right now. 我觉得目前为止，在这次淘汰赛里面应该是前三好看的比赛吧。我们通常说，非常打小精灵是非常难的，对付小精灵非常难，因为你不能一个人带线啊刷钱，因为 Whisper 飞过来就是可以把你抓死。尤其是当 Whisper 加先知在一起的时候，因为如果这个时候你先知可以带线刷，如果有人过来抓，如果一个两个你是没法抓先知的，因为 Whisper 马上就可以带上另外一个人过来，瞬间形成多打少反杀。Now you're an expert on tactical feeding. Is it a thing? I am. 但是这把 Universal 的先知其实数据上并不漂亮，一杀三死，十个助攻。Especially if it's a Wisp like a support player. Getting a tier 2 tower in the trade, I think that's a good trade. And you get a lot of farm up on Nature's Prophet. You get a lot of farm and space for the Morphling, which they really needed in the early game. 先知他可以趁其他的人在打群战的时候往前推塔，这样 Rattlesnake 就没有任何办法，因为他们抓着拉比克或者是小精灵的话，他就没有办法再雇另外一头了。And speaking of Timber Saw, that was played by Snaking, which is where we're going next. 说到伐木机，让我们来采访一下。You said that they tossed it down to us. I am with Snaking. He was just asking me. We've actually been having a nice little conversation. Congratulations, first of all.聊天了一会儿，非常祝贺你。非常祝贺你。When I get nervous, I get really sweaty. 当我紧张的时候，我会手湿。但是我是完全相反。当我紧张的时候，我的手会冷。我在这个房间里面，这里没有洗手间。Thank you for not using the bathroom anyway while you're in the booth. Yes.So tell me about how you dealt with the nerves going into this match. I can imagine, you know, one and done is a little bit more pressure. But you were telling me earlier that the pressure is pressure no matter what kind of a game you play. Yeah, every game, even during the group stage, I was
very nervous going into it because it's my first biggest tournament I've I'm looking forward to play Orange. I want to ask you about Rsnake first, them being a relatively newer team compared to all the other teams here. Did that make it more difficult for you guys to actually study up on them and be prepared for them coming into this round? Luckily, we were able to study the 14 games they had. They played in the group stage, and their play style was very predictable. They run a very obvious tri-core with all these things, and we were able to prepare for that ahead of time. The Timbersaw pick was just really direct how to do this strength, really tanky tri-core that they like to run. 伐木基是非常肉的 所以对他们来说应该是会有优势 Our early game was very shaky. 我们的前期还是挺吃力的 三条路都处于劣势 Kicking in for my nerves and 所以让我很紧张 但是当我在中期的时候 我们杀了一些 他们比较关键的英雄 比如说飞机 然后我们就可以拿了很多塔 然后还拿了 How nervous are you? Because you have to. There's a really tight turnaround now. 45 minutes, maybe. 45分钟. How are you going to handle your nerves? And what are you most looking forward to? 然后你们从劣势到优势. I'll be drinking. 所以你现在什么感觉? 啊，我现在很想上洗手间, 因为我喝了好多水. Balance the water a little bit. Yeah. The water calms me down. What about Orange? Do you think you can expect and anticipate? What have you studied up on as far as getting ready? 你现在觉得你们跟 Orange 打的把握有多大? You don't have to reveal. You don't have to reveal anything, please. But are you looking forward to them? Yes, this is our first game actually against Orange. 这是我们第一次跟 Orange 打，从来没有打过。 And we have a few strategies prepared for them. 我们有准备了一些秘密的战术，谢谢你。 For the next game, best of luck. Hopefully, we'll be talking to you again. 祝你好运，希望我们能再跟你采访。 James, that was snaking. 好，谢谢 Cassie，他是 snaking。